大家好，我是木子。马上端午节了，好多朋友都会包粽子，包的时候可能一次性吃不完，我们应该如何保存呢？如果保存不合适，粽子很快就会坏了。今天就跟大家分享如何正确保存粽子的方法。一般包粽子一次都吃不完，那煮熟后的粽子隔夜能吃吗？煮熟后的粽子隔夜是可以吃的，一般1夜时间的粽子不会变质，但如果天气太热，也有可能会变质，所以在吃之前一定要辨别清楚粽子有没有坏了。如何让粽子保存时间更久？首先大碗中倒入凉开水，再放入粽子，这边千万不要用生水，一定要用烧开的凉水，用生水容易滋生细菌，让粽子在水中浸泡1分钟。1分钟过后，捞出控干水分，用保鲜膜把粽子包裹起来，包裹得紧实一些。粽子经过浸泡，粽叶会吸住了水分，粽子中的糯米也不会出现水分流失的情况，这样粽子在吃的时候会更加的软糯。粽子全部包裹好后，放入保鲜袋中，排出里面的空气，把保鲜袋口子扎紧，再放入冰箱冷冻保存，随吃随取，特别的方便。这样可以放上半年，吃的时候也跟新鲜的一样。要吃的时候可以提前拿出来放在冷藏室，再去除保鲜膜。冷冻过后的粽子不要水煮，水煮的过程中，粽子的香叶会流失到水中，吃起来也会失去粽子紧致软糯的口感。把粽子直接放入蒸锅中，蒸10分钟左右就可以了。时间到了，把粽子取出来，打开看一下。用这个方法保存粽子，口感跟新鲜的没有区别，吃起来还是软软糯糯的。喜欢的您就收藏起来备用哦。点击我的头像可了解更多家常美食。喜欢我的视频就点赞、关注、转发哦，谢谢大家。